回到老家，这凉天也不嫌冷了，冷不冷啊？不冷。这个小丫头昨天吃肉吃多了，有点积食，昨天晚上吐得一塌糊涂。你看我的嗓子。哎呦，小可怜儿。哎呀，小老二，回到老家你都想跑了呀？我们高兴的呀。哎呀，是姐姐教的好呗。哎呀，姐姐真棒。妈妈在老家就有沙玩，我都不想走了。哎呀，那你住下吧。不，我要见你们。哦，你走吗？你在老家住下吧。怎么住？哎呀，尴尬了。妈，在老家好不？都不好，俺都不想走了，俺想在家里。你不想吧，在家里？行，在老家多好，蓝天白云的。哎呦，在那边看着我干嘛呢？这看着你他。看你大爷来我们家干啥？爷爷们，爷爷们，爷爷们，爷。大爷，你来干啥呀？喝咖啡了你。打这样子，身上就好不好那样，咱我们做过。就好了。就好了。你们大爷家好了吗？你们大爷家好了吗？就这一次啊。现在为了不打人，都躲到卫生间里去了，都不让我们靠近。终于糊弄出来了，现在都不让我拍。打完了，打完了。没打不打了，今天打了。医生都走了，还不知道呢。